诸位同学大家好，今天咱们不聊伤寒，也不谈金匮，我们要来讲一个你们家家户户厨房里都有，但绝大多数人却根本不懂得运用的妙物海盐。最近有很多病患跑来医馆找我诉苦，说老师啊，我这身体的毛病是被您治利索了，可为什么这几年家道中落，运势惨淡，自己在外面拼死拼活赚钞票，结果总是左手进右手出，老婆也离心离德，连自家骨肉都变得形同陌路，整座宅子整天闹得乌烟瘴气。那有人就会问了，老师这时候该怎么办？跑去街头算命，还是找大师撤职改名？那是愚昧至极。我告诉诸位，遇到这种状况，你先安安稳稳的待在家里，仔仔细细审视一下你居住的这个壳子。黄帝内经里早就把话说明白了，人与天地相参也，与日月相应也。你天天起居坐卧的宅邸，就是环绕你肉身的一个微观宇宙。如果这个外在小宇宙的阴阳气机彻底逆乱了，你体内的五脏六腑能不受牵连吗？绝对不可能。那这股混乱的气机该如何导正？需要花大价钱去买那些昂贵的水晶法器吗？完全不需要。大道至简，你只需要拿起厨房里最廉价的粗盐，将其安放在屋内两个极其关键的枢纽位置。我敢向诸位拍胸脯保证，从你把盐撒下去的那个瞬间起，你整个家宅的阴阳磁场就会开始重新气化，重新归位。我在美国临床看诊，包括后来回台湾，见过太多这种原本烈火烹油，最终却兵败如山倒的真实议案。大概是几年之前，有个经商做大老板的学生，我们暂且称呼他为陈董。此人头脑极其活络，看市场的眼光极其毒辣，在商场上那可谓是呼风唤雨，风光无限。平时出入皆是顶级名车，睡的是台北市首屈一指的豪华大平层。然而世事难料，就在短短不到半年的光景里，这人竟莫名其妙的全面崩盘了。起初是公司最核心的巨额业务被竞争对手硬生生劫走，紧接着就是资金链彻底断裂，手里的支票一张接一张的沦为废纸。最可怕的是他那位面容姣好的发妻，毫无征兆地患上了西医口中极为严重的重度抑郁症，成天将自己死死锁在毫无光线的阴暗卧房内，寸步不离。就连那个原本远隔重洋在美国名校深造的拔尖幼子，也突然嚷嚷着要退学，甚至沾染上了一身烂习惯。他满脸惊恐跑来求我救命的时候，我大眼一瞅他那张脸，整个印堂呈现出一股死灰般的铠黑，两眼毫无光彩。中医讲得神者昌，失神者亡，他身上那股维系生机的神气已经溃散得七七八八了。他一进门就急吼吼地问，老师，我是不是招惹了什么阴邪秽物，亦或是家中先人的风水宝地被人动了手脚？我当场就呵斥他，你先别在这边胡思乱想，生辰八字先搁在一旁，带我亲自去你睡觉的屋子查勘。刚一踏进他那套所谓的顶级豪宅，确实装潢的极尽奢华，简直比古代君王的寝宫还要气派。但是诸位，我一迈过那个门槛，心里立马就咯噔一下。为什么？因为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极其沉闷的异味，那并非单纯的脂粉香，也不是下水道的恶臭，而是一股极为浓烈的湿气与污浊之气死死纠缠在一起的诡异味道。我立刻追问他，你平时如厕洗漱的方位在哪？他领着我往里走，我探头一望，当场就忍不住破口大骂，简直荒谬到了极点。他那个主卧套房里的卫浴间，居然修建了比他睡觉的实木大床还要宽敞好几倍，里面明晃晃的摆着巨型双人按摩大水缸，甚至连3温暖的桑拿房都给硬塞进去了。通风口呢，只有巴掌大小的一溜小窗，并且为了掩人耳目，常年死死的紧闭着。我拿起手里的指挥棒，指着那个巨大的水池子，告诉他，陈董，你全家衰败至此的致命病根就在这滩死水上。他当时还满脸愕然，觉得这不过是个高档点儿的洗手间，这背后的道理其实极其深刻。这根本不是什么洗手间，这是你整个家宅阳气疯狂外泄的致命大窟窿。你们要知道，我们在中医基础理论里反复强调，湿是什么？湿为至阴之邪，风寒暑湿燥火这6淫之中，湿邪是最黏腻、最损耗阳气的万病之源。从堪舆学理来讲，
如厕之所本，就是排泄人体污秽的基地，自阴自浊。你倒好，把一个如此庞大、极其阴寒潮湿的怪物，堂而皇之的压在你家最核心的聚气方位上，那个巨量蒸腾的湿浊之气，一天24小时连轴转地在消磨你的生机。你每天晚上躺在那里安眠，胸腔里吞吐的究竟是哪门子清气？全都是这种极阴极寒的污浊之水气。这些浊气顺着呼吸直犯清窍，心藏神，脑为水海，你的心神全被这层脏水给死死蒙住了。神明一乱，你白天在商场上怎么可能有清醒的决断力？决断全错，你的生意难道还能好得起来吗？再说他太太，女子本就属阴，阴虚则极易感受外界的阴寒邪气。她天天泡在这种毫无阳气生机的冰冷环境里，心阳被彻底打压。这在五行生课里叫什么？这叫水克火，心脏的火都被浇灭了，她能不生病吗？西医碰到这种状况，只会生搬硬套，给人家扣上一个重度忧郁症的帽子，然后开一堆抑制神经的化学药片。很多人一看到这个就去吃西药，那是压制，那是掩耳盗铃。你越吃心，阳越弱，最后彻底变成废人。在中医经方的视角来看，这就叫做痰浊蒙蔽心包。你太太的心脏就像是汽车的引擎，现在引擎外面全被厚厚的污浊冷水包裹得死死的，火花塞点不着火了，她怎么可能快乐得起来？陈董听完我这番医理解剖，当场吓得面无血色。我没给他喘息的机会，立刻命令他去后厨拿一包最粗糙的海盐过来。大家千万记住，必须是那种未经任何人工精炼的粗盐，市面上那些白花花的精细食盐毫无效用。为什么？因为粗盐保留了大海至阴之底的沉降之性，至咸入肾，具备极其强大的吸纳与收敛阴浊的能力。我让他找个浅底小碟子，把粗海盐装个满盆，直接安放在那个豪华浴室最深处、最不易触碰的阴暗角落里。他满脸疑惑地问我：“老师，难道就这么简单？”我瞪着他说：“大道至简，我叫你放，你就乖乖照办。你如果不照我说的做，等到阴寒之气彻底彻骨，那时候神仙也难救。”接着我带他去处理第二个致命破绽，也就是他家的大门，他那个入户大门直直的正对着楼道里的升降电梯。这种格局在环境气象学上被称为开口煞，亦或是虎口煞。大家用常理想一想，电梯门一天到晚开开合合，就像个巨大的抽风机，也像斑斓猛虎张开的血盆大口。你屋子里好不容易汇聚起来的一点阳气和财源，瞬间就被它全部抽干吸走，气化都被破坏了，你的钱财怎么可能留得住？我让他用同样的法子，在大门内侧的玄关柜子上也摆上一叠粗盐，利用粗盐强大的镇定收敛之性，把家里的气机死死拴住。这个陈总虽然当时已经穷途末路，但他有个极大的优点，就是听话，完全按照我的医嘱执行了。这时候我们要提到另外一个人，就是他早年的同僚合伙人，一位林老板。当初两人因为经营理念水火不容而分道扬镳。林老板这几年一直苦守着一家传统的小作坊，利润微薄，全家人挤在一栋楼龄超过30年的老旧小公寓里。陈总落难后，反而是这个老林念旧情，跑来想要拉扯他一把。当天我也顺道路过了这位林老板的住所去勘察。诸位，一踏进那个老旧公寓的门槛，气场截然不同。虽然屋子极其狭小破败，但是里头打理得一尘不染。最关键的是极其干燥，异常明亮。为什么？因为他家那个小的只能容下转身的洗手间里，开着一扇对外的通风窗户，温暖的太阳真火能够直接照射进来，把里面那点微弱的湿寒之气气化得干干净净。气化正常，阴阳调和，而且大门也是方方正正，没有任何杂乱的煞气冲撞。我当时转过头就严厉地敲打那个陈董，你睁大眼睛看清楚，你住的是价值连城的皇宫，人家挤的是破烂老宅，但是他这个屋子里的纯正阳气比你那个充满阴寒湿浊的阴宅要强出100倍都不止。你要是再不把你周遭的生活环境和五脏六腑的气机彻底理顺，别说住皇宫，你以后连这种破旧公寓都连根拔起，无处容身。几个月之后，那位做生意的陈老板又跑来我的诊所。诸位，你们是没看到，这人推开门那一瞬间，面部的气色完全翻转过来了。以前那种乌云罩顶的衰相一扫而空。
他一见我就激动的不行，说：“倪老师，我真的词穷了，不知该怎么表达感谢。”他说：“按照我教的方法，把那个海里的青盐放进家里，不到7天，他那位原本躺在床上奄奄一息、形如槁木的太太，竟然自己推开房门，开口说肚子饿，想要吃五谷杂粮了。这在五行里叫什么？这叫胃气恢复了嘛。中医常讲，有胃气则生，脾胃属于中焦土，土一运转，生命的阳气就跟着回来了。他还跟我分享，说自己原本一团乱麻的脑袋，突然之间就清明了。以前被那些要债的天天追着跑，心神大乱。现在眼一摆，他猛然察觉到该怎么去跟人家斡旋，哪笔账先理清，哪个疙瘩可以延后。为什么？因为心主神明，浊阴一退，清阳自然上升到脑部，思路理顺了，死局自然就活了。连他那个原本叛逆不归家的儿子都破天荒主动打电话回来嘘寒问暖。虽然他没有立刻变回曾经那个挥金如土的富豪，但他等于是从阿鼻地狱里头爬回了人间。他索性把大宅子处理掉，把烂账平了，跟着合伙人窝在个破旧的小厂房里头从头打拼。你要知道，他现在的存款跟过去没法比，但是我敢拍着胸脯讲，他现在晚上睡觉那个踏实度，白天干活那个精气神，绝对远超过去。他身上的运势已经彻底止跌反弹了。诸位，这就是天地之物真正发挥了气化的力量。很多人听到这里，心里一定在嘀咕，甚至在发笑。倪老师，您今天是不是在跟我们扯什么神神鬼鬼的玄学？一捧粗盐能有这等通天的本事？我今天就在黑板前明明白白的告诉你，这绝对不是迷信，这里面藏着的全是正统的经方医理和易经里阴阳交泰的最高准则。你们在座的各位，尤其是过了45岁甚至70、80岁的人，看世间万物绝对不能再像小孩子一样只看皮毛，必须要直击本源。今天我就把这个底层逻辑给你们掰碎了，揉烂了，讲通透。你只要把这个道理想明白了，你这堂课就绝对没有白听。我们首先要搞清楚这盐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如果只看西方科学那种见树不见林的理论，它最大的作用无非几点。其一，它能杀灭那些肉眼看不见的小虫子。古时候老祖宗没电冰箱吧，打回来的野味怎么防腐？全靠盐巴去腌制，让那些腐败的邪气根本无处藏身。其二，它极其渴望水分，能把周围空气里的水汽强行掠夺过来。其三，它是一种极为稳定的结晶构造。但是如果你只懂这些，你连中医的门槛都没跨进去，你从中医的五行八卦去拆解，这盐是从哪里来的？是从深海的至阴之水中提取出来的。它原本极寒极冷，然后经过天上那个大太阳的真火，天天在盐田上猛烈的暴晒。这是什么现象？诸位，这在易经里叫做水火既济。它本身就是极端之水与极端之火交融后诞生出来的阴阳绝对平衡的精华。在中药药性里，咸味是直接入肾的。肾在五行属水，主宰着人的恐惧，同时也主宰着人的大智慧。在道家的传承里，这种经历了日照水熬的结晶，是驱逐极阴邪气、荡涤污浊最凶猛的利器。难道不是这样吗？你把这几个核心的医理串联起来，你立刻就会恍然大悟。我们先看家里的第一个关键方位，洗手间和沐浴的地方。为什么偏偏挑这里？我必须再三提醒诸位，这个排污纳垢之所，就是你整个居住环境里头阴寒湿浊之气最大的发源地。你看现在那些高楼大厦搞出来的格局简直毫无常识，10个卫生间有9个是全封闭的，连个透气孔都小得可怜。你在里面洗完热腾腾的澡，那些夹杂着人体污垢的水汽往哪里宣泄？全都死死地闷在那个狭小的空间里。我们中医讲千寒易去，一湿难除，湿邪的本性就是黏腻沉重，停滞不前。这股湿气要是钻进你身体里，你会出现什么表症？首先你的阳气被困住了，整个人变得极度疲倦，大清早根本睁不开眼，脑袋像是被一块吸满冰水的破布给死死裹住一样，昏沉沉的。再者，你会莫名其妙的发胖，连喝口凉水都长肉，西医叫你水肿，实际上就是脾虚湿盛，水液代谢不掉了。接着就是各种痛症找上门，关节酸痛，后背僵硬，只要外头一变天，你骨头里比气象台报的还准。还有什么皮肤上冒出烂疮，
女孩子下焦反复感染，上厕所秽物冲都冲不掉，这都是体内精液停滞化为湿毒的铁证。你身体有这么一个排污系统，你住的房子也一样，洗手间就是这栋房子的下焦。要是你房子下焦的湿邪太盛，它是会弥漫、会扩散的，它悄无声息的蔓延到你的卧房。你天天躺的床榻、盖的被褥，全都在海绵一样吸附这些阴寒之气。你整宿睡在这股湿气里头，你的阳气怎么可能潜藏入阴？你身体能好才怪了。它接着蔓延到你孩子的书房，小孩子坐在这种阴湿的环境里，清阳之气全被蒙蔽了，他的脑子怎么转得动？他最后还会溢满你的客厅。客厅是什么？是风水上的明堂，是汇聚阳气和人脉的枢纽。你家里的财运人气全被这股来自下水道的浊邪给彻底污染了。那有人会问了，老师，这时候该怎么办？我告诉诸位，这时候就是盐巴大显身手的时刻。第一层是物理上的除湿，你往那里摆上一盘出海盐，它的本性就是疯狂地掠夺空气中的水分子。你把源头的湿气给死死扼杀住了，别的房间自然就干爽了。这背后的道理其实很简单，就等同于你在那安了一个永不停歇还不需要耗电的吸水神器。第二层，也就是更深层的气化作用，在风水堪舆中，这种常年不见阳光的湿气就是极阴的邪气，而那个经过烈日暴晒的盐是纯阳之火与极寒之水的凝结体，你把它摆在那个阴暗的角落，它不单单是在吸收水气，它是在疯狂地吞噬那种阴毒的磁场和污浊之气。洗手间里那些排泄物的腐败气味、毒气，只要碰上盐的稳定结晶，立刻就会被中和、被瓦解。你这是直接把邪气的命脉给掐断了。具体要怎么操作？非常简单，去市场上挑那种最原始的粗盐或是海盐。我在这里严厉警告诸位，绝对不要用那种工厂加工出来的精白盐，那是被抽干了灵魂的食物，毫无能量可言。找一个陶瓷烧制的碗碟，千万别用塑料容器。塑料是石化产品，五行属火，火性炎上容易生出变数，也绝对不能用铁器铜器，金遇水则生锈。为什么要用陶瓷？中医五行里土能克水，陶瓷的本性就是泥土，它能稳稳地承载住这股力量，装得满满当当，安置在洗手间的最旮旯处。天地间的气流都是蜿蜒前行的，角落就是气流死角，也是阴寒湿毒最喜欢扎堆的地方。你把它镇在那里，一击必中。什么时候该把它换掉，这也是个重点。一旦你察觉到那盘盐开始流水化动，或者结成硬邦邦的石块，这就明确告诉你，它已经吸饱了你家里的阴寒邪气，它的气数尽了。这个时候，很多人怕浪费，还想拿去炒菜，那是绝对禁止的，吃下去你等于是服毒，也绝对不能留恋，立刻拿去马桶里用水冲走，或者严严实实包好扔到大门外的垃圾箱里。你这一个动作就等同于把你家宅里的病气、衰气统统扫地出门，然后赶紧补上新鲜的粗盐。你坚持这么干，就等于是在日复一日的帮你这栋房子的少阴肾经做大扫除，通经络。你家宅的肾水一清澈，水火就能济济，住在里面的活人自然阳气充沛，神明不惑，大智慧就彻底打开了。诸位同学，我们接着来看居家风水的第二个关键枢纽，你家进出的门户。为什么我要特别强调这道门？你要知道，在咱们易经八卦的理法里，大门就是整个屋子的气口。这背后的道理其实很简单，你把它当成我们人体的嘴巴和脾胃就能想通。你每天吃饭，食物必须要从嘴巴吞进去，对不对？这房子也是活的，它也需要呼吸。大自然中所有生发的阳气、旺盛的财气，全得指望从这个口子灌进来。但问题是，外界那些阴寒的煞气、治病的浊气，同样也会顺着这里往里钻。你们去看看现在的那些大楼，那些完全不懂阴阳理法的现代建筑师是怎么设计的。你一推开门，赫然发现对面邻居的门跟你死死对冲。这在风水学上叫什么？这叫斗口煞。就像两张嘴天天在那边互咬，气机全乱了，你家人没有口角是非吗？还有的人大门一开，正对着电梯在那边上上下下，这叫虎口煞。电梯那个金属大铁匣子是极阴之物，它一开一合，就像抽水马机一样，把你家仅存的一点阳气
和财水全部抽干。再有甚者，门外正对着往下的楼梯，这叫卷帘水，犹如瀑布倾泻，你赚再多金山银山也顺着阶梯流个金光。或者是一条大马路笔直的像一把剑一样刺向你家1楼的大门，这就是路冲。诸位，这等于是12个时辰，一天24小时，外界的阴邪煞气都在疯狂攻打你的大门。你的房子如果连一点胃气都没有，就像一个臭里大开的虚弱病人，完全不设防，你能不生病，你能不破财吗？那有人会问了，老师，这时候该怎么办？难道要把房子拆了重建吗？我告诉诸位，不需要。我们只要在玄关这个第1道防线上设下一个过滤阴阳的结界，用什么？用出海盐。我在临床和教书时常说，你们不要小看这白花花的盐，这海盐是吸收了大海中太阳暴晒的至刚至阳之气，它是纯阳的结晶体。你弄一小碟粗盐，端端正正的摆在玄关的柜子上，千万记住，绝对不可以丢在地上。你放在地上，人走来走去一脚踢翻，那是对阳气的不敬，气机根本进不来。你把它供在台面上，这就等同于在你家大门口布下了一道无形的胃气屏障。这粗盐的纯阳之性就像一张极其细密的过滤网，外界进来的气只要是纯正的财气旺盛的阳气，它通通放行。可一旦碰到邻居家的晦暗口舌，外头的阴寒煞气和病邪，海盐的阳气瞬间就能将其气化，把这些脏东西全部挡在门外，综合得干干净净。除此之外，这第2层道理更深。你要明白，盐在五行法则中更是稳固财富的定海神针，这绝对不是无稽之谈。你翻开历史看看，古时候的盐等同于黄金，西方古代发军饷直接就是发盐，它代表着极其坚固毫不动摇的价值。你把这纯阳之盐正在气口上，就是在向天地宣告，这个屋子的气场是用来聚气守财的，绝不允许任何漏财的阴寒之气肆虐。具体怎么做？你千万别拿个破塑料碗去装，塑料是死物，没有生机。必须要用质地温润的陶瓷碗，因为陶瓷属土，土能生金。玄关是房子的脸面，你必须要让它显得堂堂正正。如果你想要把招财的正法催旺到极致，我再教你一个进阶的秘诀。你去拿6枚或者8枚洗得干干净净的硬币，平铺在这碗粗盐之上，记住，有字的阳面必须朝上。为什么要用6和8？易经河图里讲得很清楚，天一生水，地6成之。6这个数字在五行中就是水之正气，是真正的财水。而8属木，木能生发，你把金属硬币压上去，金能生水，这就形成了一个生生不息的气化循环。用这盐水和硬币的金水相生之局，去狠狠地催旺你家的财气。放在柜子上的盐，不像厕所里那么阴湿，不需要天天去换，只要保持明亮干净，落了灰拿干布拂去即可。但如果有一天你发现这玄关的盐竟然化成水了，潮解了，这说明什么？这代表你家门外的阴邪煞气或者寒湿之气已经极度浓烈。这碗盐是牺牲了自己，替你挡下了一次大灾，这时候不要犹豫，立刻把它换掉。你只要按照我说的这套礼法去布置，你家原本漏财破败的死门，瞬间就能扭转为吸纳天地财气的生门。好，今天讲到这里，我们把整个思路收拢一下。我今天花这么多口舌，是在教你们用1文钱都不用花的至高智慧去调理你居住的磁场。外面那些人整天把风水搞得神神秘秘，那是骗人的。真正的风水就是环境的医学，就是阴阳的平衡。我们先讲的第一个位置，厕所，那是极阴极寒的污秽之地。放盐是为了抽拔寒湿，化解阴煞。你把病邪的根源掐断了，家人的心神自然安宁。你身体里面的湿气一除，阳气得以上达于头面，你这人就会神清气爽。一个人只要头脑清明，他做出的任何判断和决策就不会出错，难道不是这样吗？再看这第二个位置，大门玄关，这是迎福纳气的阳窍，在这里布下海盐，是为了抵挡外在的邪煞，把四面八方的财运牢牢聚拢。你把外头的干扰彻底隔绝，家里的气机就如同深潭止水一般稳定。磁场一稳定，外面那些极好的机遇，命里的贵人自然能顺畅的走进来，并且留得住。你们看这两个关键位置，一个是抽拔内里的寒湿以固守健康，
一个是抵御外在的阴邪以开拓事业，一内一外，一阴一阳。你只要把这2大枢纽实时把控住，你整个家庭的运势就能固若金汤。那有人肯定要问了，老师，既然这方法如此神妙，为什么外面99%的人都不知道？我告诉你，因为这个大道太简单了，太便宜了，